愚蠢的蝼蚁，在为自己找一处安静的墓穴吗？其实我很欣赏战到最后的你，这里值得作为你的葬身之地，这也是身为灰之王的我赐予你的宿命。拼上性命也要守护圣枪与圣杯，不屈服于邪恶的淫威才是我们的宿命。愚者，妄想以虚伪的正义刺穿邪恶血脉。即便只剩下我一个人活着，我也不会让你轻易得逞。我相信这圣枪的力量会保佑我在这里将你击败。圣枪，请赐予我力量吧，在这一决生死的无边黑暗中。能做什么呢？不过是仰仗那把破枪，那令人作呕的丑陋力量。就让我灰之王再次将你们终结吧。听到了吗？那是地狱中火焰喷发的吟唱，它会将自诩为光明的你焚烧殆尽。一介蝼蚁想要同归于尽的伎俩也实在令人作呕。假如这世界被黑暗笼罩，那么就由我化作那道撕碎邪恶的光，迎接爱与希望的神明。你以为你赢了吗？圣枪已染上邪恶的血，你的丑陋伎俩只能暂时将我封印。终有一日，我会再次降临这被诅咒的世间，用灰之王的名义赋予这土地死亡的哀歌。成功了，虽不知被圣枪管胸的他是生是死，但相信在圣枪的力量之下，他再也不能为恶了。父亲，母亲，您的孩子不能再回去看望你们了。但是我没有辜负家族的荣耀，光荣地同黑暗战斗到最后一刻，而将这洞口封闭，留下象征守护的神徽，并以沾在身上的恶魔之血写下文卷，是我最后能做的事情了。被圣枪所眷顾的勇者，未来的你会在何方？